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老师，我女儿咳嗽。我看到那个天上那个漩涡啊，就是那个台风的那个漩涡啊，原来我们看的都是从那个天上往下看的，那个逆时针那个，原来我们经常看到的，但现在我看到的是，在顺时针转了，在边缘不是我说的拉了一下子嘛，拉了一下子，外围拉一下子的，一转过来力很大的，中间那个圆心的地方呢，转一下子的话，要转起来慢，但边上一拉的话，就很容易把它拉回来啊。所以说现在那个外围拉以后，往后一拉以后，看着已经拉到，也就是说由逆时针拉到快要向顺时针方向转了啊。这个就是说不是一拉就马上就反过来的，要把前面的拉了停下来，然后再慢慢启动啊。你说这件事容易让人误解。这件事容易让人误解。以为这个台风要消失掉了。以为这个台风消失掉了。快要消失掉了啊。以为台风快要消失掉了。因为原来一直在那边转嘛，一直在逆时针转嘛，现在一拉翻过来的话，越转，互相当抵消了嘛，抵消这个圈不见了嘛，有中间一段圈不见了，人家会以为是台风消失掉了。我看很快有人家要报道空欢喜，要报道台风快消失了。对，他们肯定认为台风要停了。台风要消失掉了。你说这是空欢喜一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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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人家一开始嘴巴张着就看那个进的摩登口袋怎么说停就停了嘴巴张着摩登口袋，那个风就吹到嘴里面，那时还没停嘛，这咳嗽嘛，人家进的摩登口袋好像毫无预兆的突然那个台风要停了好像前2天也没说要停，说风很大嘛，怎么一下子可以停下来了？进的摩登口袋进的摩登口袋，嘴巴张在那边那是空欢喜。你说这是空欢喜这是空欢喜。只是要反着转了只是要反着转。对，反着转的时候就正转到反着转的时候，不是中间有个过程会停掉嘛？或者没停之前，要么往前面的速度慢一点，要么往后的速度很慢。人家误以为要停了空欢喜一场可能台风等级就降下去了。对，变成可能不是台风了。对，以为是要停了他们看的是个那些专家什么之类的，因为他们确实没见过那个要反着转的嘛，但反着转一个过程嘛。你原来正着转要反着转的时候，慢慢速度越来越小，中间停一下子，然后就顺着往反方向又开始加剧了因为还没到反方向加剧的程度的这个，他们空欢喜一场是讲这个事这个咳嗽是这样来的空欢喜一场。好的。那好好，再见